天花日之下，好几名男男女女在树下聚赌，没想到突然冲进一大群工人，大声呵斥，一个个压制，要他们乖乖就范，不要动，杀得措手不及。有人试图落跑，但没一个逃得了。原来这群工人是原警假扮的。整起事件就发生在台南，谢姓厂主看准火车站附近正在实施地下化工程，平时没什么人出入，还有大树遮掩，摆起赌桌。尽管遭检举多次，但人不怕，甚至加派人马把风。这次警方只好假扮成工人，穿上反光背心，戴上工程帽，还有模有样的丈量，降低对方戒心，果真一举将他们逮捕归案。起获的赌资和扑克牌证物，并将厂主谢姓犯嫌27名赌客依赌博罪送办。白天就开始聚赌，行径嚣张，也难怪会有民众看不下去，多次检举。现在这群人也通通被依法送办。华视新闻林婉成、陈静仁、刘汉生，台南报道。